海葵台风持续接近台湾，预计明后天会对我们造成明显的影响。气象局在上午11点半发布了海葵台风的海上、陆上台风警报，也提醒大家可以利用今天风雨还比较不明显的时候，预先做好防台准备措施。首先看到台风的现况，在今天上午11点，海葵台风的位置来到了鹅銮鼻东方大约520公里的海面上。在过去一段时间，强度有略微增强，目前近中心风速为每秒38公尺，但强度上仍然属于中度台风的等级，而暴风半径则是150公里。而预计未来在它潮汐接近台湾的过程中，强度还有略微增强，暴风半径有略微扩大的趋势。而根据这样子的路径预测，我们目前的警戒区域在海上包括了台湾东半部海域、巴士海峡以及新增台湾海峡南部，而陆上的警戒区域则首先包括了花莲县跟台东县。而根据目前的一些综合预测资料评估，海葵台风未来会持续朝西移动，而整体来说，目前看起来在明天的下半天，中心以从台东附近进入台湾的几率是比较高的。但是由于台风所在的位置它的环境是比较复杂一点，因此路径仍然有稍微偏南或偏北调整的可能性。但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无论它偏南或偏北，对我们的威胁，尤其是对东半部地区带来的降雨，将会是相当显著的影响。而另外，在海葵台风通过台湾之后，礼拜一中心来到台湾海峡这一带，一方面会进入导引气流比较不明显的区域，二方面是它的结构也可能受到台湾地形的影响或破坏，所以在后期路径上的变数是比较大的，而这也关系到后续整个降雨在中南部影响的程度，所以也请中南部的朋友要持续留意我们对整个台风以及天气的最新预测资讯。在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下，今天在北部东半部地区就有间歇性的降雨，那其中今天白天在东北部的雨势是会比较明显，而另外在中南部地区则是要注意午后热对流所带来的午后阵雨。而到了今天晚上，台风外围环流的水汽越来越多，在东半部地区降雨的状况会越来越明显而持续，尤其到了明天白天之后，可以看到整个东半部都要严防可能有豪雨或豪雨等级以上的强降雨。而到了明天下半天，随着台风中心更接近台湾陆地，在南部地区明天的晚上到后天清晨也要留意雨势会增加的状况，风跟浪的影响也是相当大的。下半天开始，在我们的东半部风力就会逐渐的增强。那此外，在金门马祖的话，也是有比较强的阵风出现。而在台风接近的过程，我们预计明天包括北部、东半部、恒春半岛以及马祖跟澎湖的沿海空旷地区，都容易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而海上的浪也会从今天增加到3米左右，一直到明天可能增加到4到5米。所以要提醒大家，这个周末的海况是非常不好的，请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另外，因为这2天仍然适逢年度大潮，在西半部的沿海低洼地区仍然容易有排水不良的状况，提醒大家要特别的留意，并多注意台风的最新动态。